你有没有过这样的经历？身体有点不舒服，却因为没有发烧就没当回事。最近的新冠病毒似乎正是抓住了我们的这种大意，悄悄卷土重来。2025年5月，全球新冠疫情又开始升温，亚洲多地都出现了新一波感染潮。令人惊讶的是，这一次病毒来得格外低调，许多感染者没有发烧，只有一些看似普通的小症状。如果我们还用以前的标准发高烧、猛咳嗽来判断是否染疫，可能会错过警报，让病毒有机可乘。超级低调的新冠变异株来了，有位胸腔科医师形容，2025版的新冠病毒性格大改变，开启了前行模式。简单来说，现在流行的奥密克戎变异株经过一系列突变，变得更加狡猾，传染性更强，免疫逃逸能力更高，就算你得过新冠或打过疫苗，也可能再次中招。症状更轻更隐匿，表面上看起来像一般感冒或肠胃炎，但是别以为症状轻就没事，病毒可能在暗地里攻击身体。医生发现，有些患者外表不见得很难受，却在肺部悄悄出现了毛玻璃影，一种肺部感染的征兆，就像小偷摸进屋里，警报器却没响。这种隐身特性在现实中引发了不少麻烦。社交媒体上充斥着网友的惊讶分享，一直拉肚子，还以为吃坏肚子，结果一测2条杠。一位网友无奈地说，还有人感叹，没发烧真的容易掉以轻心，我以为自己只是太累，差点就照常上班，没想到也是阳了。诸如此类的故事比比皆是，听起来既熟悉又后怕。原来新冠病毒可以不声不响地把人放倒。数据也揭示了病毒的新动向，以前发烧是新冠感染最典型的症状之一，但现在发烧的比例大幅降低。香港卫生部门的统计显示，最近就诊的新冠患者中，只有约 39% 出现发烧，相反，腹泻、头痛、轻微喉咙痛都比发烧更普遍。换句话说，超过一半以上的感染者可能没有发烧。在台湾，监测也发现门急诊染疫人次在5月中旬单周接近2万人，较前一周激增近90%，但大部分症状都属于轻症。不仅是在华人地区，其他亚洲国家也感受到了这一波无声的疫情。例如，新加坡短短几周内新增上万病例，泰国年初至5月中报告了超过7万起感染，并有10多例死亡。好在目前大多数患者病情不重，但对于老年人和有慢性病的人来说，新变异株依然可能带来严重风险。中国大陆疾控部门也提醒，近期本土疫情呈小幅上升趋势，虽然大规模爆发的可能性不高，但仍需警惕这些新特点。那么，在没有发烧的情况下，我们如何察觉感染迹象？下面就为大家盘点新冠新变异株可能带来的6大隐秘症状。即使缺少高烧这种红旗，但出现以下这些信号灯时，请提高警觉。1. 腹泻，别只当是吃坏了肚子。新冠病毒这次竟然盯上了我们的肠胃。如果你突然出现莫名的腹泻，拉了好几趟厕所，还以为只是昨晚菜不干净导致的肠胃不适，可要当心了。现在不少感染病例以消化道症状为首发表现，病毒可以侵袭肠道，引起腹泻、恶心等症状。在这一波疫情中，腹泻反而比发烧更常见，一份统计甚至指出比例超过40%。由于腹泻太常见，人们往往不会联想到新冠，可能自己扛着不去检测。可如果腹泻反复持续超过1天，甚至伴随其他不适，那就不能掉以轻心。为什么会腹泻？一方面，变异株可能更容易感染肠道细胞；另一方面，很多人已有基础免疫，发烧等全身反应不明显，但病毒在肠胃造成局部炎症，仍会让你上吐下泻。总之，突然的严重腹泻别只顾着找食物中毒的原因，最好把新冠也列入嫌疑清单。如果症状剧烈或不缓解，尽早就医并说明情况。2. 全身乏力，不是熬夜累，是病毒在拖垮你。最近老觉得提不起劲，浑身没力气吗？也许你会怪自己晚上追剧熬太晚，但当新冠病毒静悄悄入侵时，疲劳感往往是最早的信号之一。很多感染者反映，一开始就是突然觉得疲惫不堪，连走路都懒洋洋的，提不起精神。这样的疲劳和普通熬夜的疲劳有所不同，往往休息了也不见好转，还可能伴有轻微头晕、四肢酸痛。为什么会乏力？
这其实是身体的免疫系统在和病毒对抗时耗费能量的结果。哪怕没有高烧，免疫系统启动后也会让人感觉疲劳。这种异常的疲劳常被忽视，因为现代人疲累太常见了。但如果你平时精力还好，某天突然异常虚弱的离谱，那就要考虑是不是身体在对抗某个不速之客。遇到这种莫名的乏力，先别硬撑着工作或学习，给自己做个快筛测试看看，也许真相会让你意想不到。3. 头痛，别光怪压力大，警惕持续的怪头痛。头痛是生活中再普通不过的小毛病，用眼过度会痛，没睡好会痛，压力大也会痛。因此，当感染新冠出现头痛时，很多人第一反应是我可能休息不够，或最近太焦虑了。然而，新冠引发的头痛有时相当顽固，有人描述那种痛法像脑袋被小锤子敲，位置可能在前额或眼窝附近，吃止痛药也只能暂时缓解。为什么会头痛？病毒入侵后触发免疫反应，炎症介质的产生可以引起头部血管收缩异常或神经刺激，从而导致头痛。简单说，就是病毒的存在让你的身体发出了头痛警报。如果平常不怎么头痛，却在近期反复出现无法解释的头痛，尤其伴随一点疲倦、喉咙痒这类症状，就要提高警惕了。持续剧烈的头痛更是危险信号之一，医生提醒这是需要尽快就医的症状。如果头痛来势汹汹，又找不到别的原因，不妨考虑做个新冠检测，以防万一。4. 轻微咳嗽，喉咙发痒，喉咙不痛也可能中招。以前我们总把喉咙痛视作是否感染的标志之一，但现在病毒变温柔了，它可能不再让你嗓子像火烧般疼痛，取而代之的是喉咙发痒、干干的怪感觉，偶尔咳2声清清嗓子，但并没有剧烈的咳嗽或吞咽刺痛。这种轻微干咳和喉咙痒很容易被忽视，因为太轻了，很多人以为是天气干燥或过敏所致。然而，这正是新冠变异株的典型表现之一。为什么会喉痒轻咳？推测是因为现在的病毒主要停留在上呼吸道，但身体对它的反应没那么强烈，再加上不少人打过疫苗，黏膜有一定免疫力，病毒在喉部只造成轻度刺激，却不足以引发剧烈疼痛。不过痒痒咳千万别掉以轻心，如果你发现自己总是情不自禁清嗓子，干咳了好几天，即使不严重，也要想到可能不只是空调房太干那么简单。尤其当周围有人确诊，自己又出现了这种轻微咳嗽时，更要当心。适当喝水润喉固然好，但别忘了考虑做一次新冠检测，确认真相。5. 嗅觉变迟钝，味闻不灵，可不是鼻炎那么简单。还记得早期新冠最奇特的症状之一就是丧失嗅觉吗？很多人在感染初期突然闻不出味道，一下就警觉自己可能中招。而现在新变异株很少让你彻底闻不到味，但会悄悄降低你的嗅觉灵敏度。比如平日喜欢的咖啡香味变淡了，做饭时闻不太出菜香了，出门也很少嗅到周围的气味，仿佛整个世界都失去了一些味道。如果你没有鼻塞，也没有鼻炎发作，却感觉嗅觉不灵了，这就值得怀疑为什么嗅觉会变钝。新冠病毒可以感染我们鼻腔中的嗅觉神经细胞，早先毒株常直接让人完全闻不到味，而现在由于病毒与人体相处了一段时间，很多人有一定免疫基础，嗅觉不至于灵感，但也会受到影响，变得迟钝。这种变化往往不是骤然发生的，可能逐渐减弱，所以更需要细心留意。生活中可以做个小测试，比如打开一瓶平常味道很冲的香水或调料，看看自己是不是比以前感觉淡了。如果是，就要想到这可能是病毒在敲门的信号之一。6. 舌头发涩，味觉异常，饭菜无味，别只怪胃口不好。嗅觉和味觉密切相关，嗅觉变弱时，味觉往往也会受影响。不过新冠带来的味觉变化有时候不光是尝不出味，还有一种特殊的感觉，舌头发涩，好像嘴里含着张纸一样，尝东西寡淡，甚至带点怪味。有些感染者回忆，吃饭时总觉得少了点滋味，最爱的美食也变得索然无味，还有人嘴巴里老是有种金属涩感。很多人一开始以为是自己胃口不好或上火，味觉失灵，但其实这是病毒在影响味蕾的表现。为什么舌头发涩？可能是病毒引起的微炎症影响了味蕾功能，
也可能是嗅觉减退连带味觉下降的结果。不管机制如何，这种平日少见的味觉异常都值得注意。特别是当你发现味觉出了问题，同时伴有前面提到的其他几个症状，比如有点疲惫或拉肚子，千万不要只顾着吃清淡养胃了事，也许真正的原因是新冠感染。有条件的话赶紧测一下，别让味觉骗过了你。以上6大症状看起来都不算严重，多数人日常可能偶尔都会碰到1-2样，也正因为症状温和，新冠变异株才能在不知不觉中传播开来。这就好比狼披上羊皮混进羊群，如果我们仍按老眼光只盯着发高烧、咳到停不下来这些大狼牙，那就很容易放病毒进门。现在我们要学会留意这些小症状，关键时刻及时反应。记住，不发烧不等于没感染，哪怕只有轻微的不适，也要多长个心眼。那么，如果真的出现了上述疑似症状，我们该怎么办呢？首先不必恐慌，也别完全置之不理，可以先在家观察48小时，注意自己症状的变化。如果症状在这2天里明显加重，比如持续高烧、呼吸急促、腹泻不止、头痛剧烈难忍等，这种情况就不能拖了，赶紧戴好口罩去医院就医，告诉医生你的接触史和症状发展，以便及时治疗。反之，如果症状比较轻微，并没有进一步恶化，也不要掉以轻心，应当自我隔离，减少外出，多休息，让身体恢复。同时可以考虑进行新冠病毒检测，比如家用抗原快筛，确认一下究竟是不是感染了。如果检测阳性，更要严格居家隔离，避免传染给家人和同事。在当前这波低调疫情中，我们每个人都要学会当自己的健康侦探，及时捕捉身体发出的暗号。出门在外，也请保持一些防护好习惯。在人多拥挤或密闭的场合，戴口罩仍然是简单有效的防护措施。有人把口罩称作最便宜的保命符，一点不假。尤其当病毒喜欢玩潜伏战术时，口罩能帮我们降低中招几率，可千万别嫌麻烦。除此之外，提升自身免疫力更是长期的防身之道。良好的作息、均衡的营养、适度的运动、平和的心态，这些听起来老生常谈的生活方式，就是对抗新冠乃至其他疾病的长久之计。每天睡足7到8小时，坚持每周几次锻炼，蔬果蛋白要跟上，学会给自己减压。别小看这些小事，日积月累，它们会让你的身体更加强健。一旦不幸遇上病毒，也能更从容的应对。最后，用3句话来跟大家共勉：小症状也要留意，大症状一定就医，不发烧也别大意。新冠病毒也许还会不断变脸，但我们已经比以前更有经验，更有办法去应对。既不要闻新冠色变，也不要掉以轻心，保持警觉，保持科学防护，同时照顾好自己的身心健康，就是对抗病毒的最佳策略。这个初夏，让我们既享受生活的美好，也不忘那看不见的病毒仍在角落伺机而动。愿大家都平安健康，照顾好自己和家人朋友，共同度过这一波考验。记住，即使没有发烧，该重视的还是要重视，该防护的还是要防护，别让超级低调的病毒钻了空子。祝愿我们都能平安的做个精明的前行者捕手，不给新冠任何可乘之机。健康平安比什么都重要。